诗篇63篇，大卫伫犹大旷野的时做的诗。上帝啊，你是我的上帝，我迫切追找你，亲像地旷旱无水。我的心神喙焦较无你，我的肉体翕无你到要昏去。所以我伫圣所找你，爱看你的权能甲荣光，因为你的慈爱比性命较好。我的喙唇要上赞你。所以我要一世人称赞你，要举手求叫你的名。我的心神为满足，亲像享受丰盛的宴席。我嘛要用欢喜的喙唇唱歌上赞你。我倒伫眠床纪念你，眠时逐更嘛少念你，因为你有帮助我。我要伫你的膝骨下欢喜唱歌。我缀你缀条条，你的正手扶持我。毋过孝想我性命的人，因为陷落伫地上深的所在，因为互刀剑刣，互豺狼食，总是王会因为上帝来欢喜。所有记伊咒诅的人，会因为伊来夸口。毋过讲白贼的喙会受踢仔。